有一个比喻啊，跟佛法修行啊，可以很贴切的比喻，就是收音机。我们大家都知道哈，你想听哪个频道，你就转到那个频道，对不对？你转到频道，当你的频道跟外面所在空中所跑来跑去的频率一产生共振的时候，那个频率就会进来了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学电的人都知道。即使你没有学过电，你会操作收音机也知道，我就转第几号频道，那频道的声音就跑进来了嘛。其实那些频道、那些频率都在空间中在跑来跑去，跑来跑去。手机也是一样。为什么说人家打电话给某某人，那个人只有那个人的手机会响？因为他这个人打电话出去的时候，他发射的频率出去在空中跑，对不对？只有某某人的 SIM 卡里面那个频率是跟他一样的，所以就共振了，他就会接进来，对吧？把那个频率吸进来。好，那平常呢，我们因为外境啊，现在的外境太复杂，贪嗔痴慢疑妄念太多了，对。你人呢、啊，如果说你会随境而转的时候，就好像你在开收音机，就调到那边去。你跟他，你随境而转的时候，你的频率就会转到那个地方，你就跟他共振了。你就算外境不好，你就跟着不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佛法讲说。不要起心，不要妄念的意思就，就简单的把收音机关起来，因为外面都是不好的频率，你把频率把收音机关起来，你就不会收到任何的频率进来，对不对？声音就不会进来了。反观，当你静坐在一个很好的状态的时候，自心一念的时候，一个很好的频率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你就要把手，别要把你的收音机打开，对准频率，这样子的话，跟宇宙场就会接上去。你的所有宇宙场能量就灌进来了，你会发现，当一个人心如止水或心很静的时候啊，很多常常就会开启很奇怪的智慧，有时候会在你的好像一个声音告诉你要怎么办，怎么办，有没有？或是说突然间你会灵机一动，灵光乍现，那就是宇宙场的智慧知性场，因为你这个频率调整对准那个频率，把那个频率啊拉进来了，就好像收音机把那个频率拉进来一样。所以呢，人的起心动念真的很重要，起心动念真的很重要。当你没有办法起一个很好的念头的时候，那你就要怎么办？不要起妄念，完全把收音机关掉。当你能够起心动念很好的时候，哎，你就把收音机对准了，就会感召宇宙场很好的那个进来。这个是用收音机的比喻哦，来比喻说一个人的起心动念真的很重要。这个以这个小小例子跟大家分享，希望对YouTube 这个画面的听的观众有兴趣的，有得到一点好处。阿弥陀佛。